今年宜兰绿色博览会以联合国永续环境发展为目标，和花莲县推广有机农业、打造有机首都的理念相同。在宜兰县长林之妙的热情邀约下，花莲县特别将绿博中所打造的满精品花莲馆，花莲处处是美景，处处皆精品，希望能够让所有人在过程当中看见花莲的有机以及满精品的文化价值。现在徐中尉在28号亲自来到宜兰绿博现场，将花莲的六境与满精品文化介绍给全国的好朋友们、家人们。现在表示，被壮丽山海环绕的花莲，在农村原住民部落的生活步调一向悠游缓慢，早已经吸引国内外旅客来到了这边慢活放松。而且原住民饮食传承祖先的山林智慧，深具慢食的精神。花莲县政府从2019年首次举办国际慢食论坛，希望促进原住民饮食文化与世界接轨，更在2020年成立野菜学校，让民众认识花莲原住民野菜文化的智慧，美好的粮食。我想这个馆代表了花莲天上星、地上金、海里有水晶，这是对于花莲一个想象以及一个描述。在夜里想想花莲的星空，有流星雨或者有特殊的节庆节令的我们的星空多么美，可以理解到大自然之间所有的奥妙很深奥。地上金，无论是在七八月我们的稻浪的黄金稻浪，或者是到八九月我们的金针花海，或者是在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苦瓜茶最有名，我们那个苦瓜的小花多么的甜美，都很美。这就是我们的地上金，海里有水晶，花莲更是一个徜徉太平洋最美，而且可以看到所有的豆腐沙，还有我们很多的金河的地方。这就是享受大自然给予我们最好最好的心灵的愉悦。在县当中，能够宜居的城市都具有强大的文化底蕴。县长表示，花莲从过去至今有很多的艺术家因灵感从浪子生活当中接触了花莲有机农业、土地以及环境和谐共存的永续关系，体验传承祖先山林智慧的慢食精神，享受花莲生活文化与农业物产朝向精品文化蜕变的过程。记者九龙宜兰县报道。